Delta 病毒都是等于是说验检验出来 Delta 病毒已经达到 76%， 等于不是现在我们 COVID-19 的这个原本的病毒，现在检测出来都是年轻人青壮年哦。然后现在呢，韩国做了一个最新的动作，那是什么呢？就是他现在的疫苗要生产国产的疫苗，韩国国产疫苗与 AZ 将要展开第三期比较性的临床实验哦。哎，怎么说呢？因为最近啊，我的韩国朋友跟我讲，原本其实上个大概几个上个月已经有稍微下滑一点点，但在前几天呢，韩国的单日确诊回升到2000例哦，而且重症病床告急，疫情升温。在9月1号，我有一个数字，截至在9月1号凌晨的零时呢， COVID-19 的这个确诊新增了2025例，单日的确诊数啊再度回升到了2000例以上，欸，而且重点是没有病床，他们已经像是大田啊、庆尚北道这些地方重症患者的病床都已经告急了， SOS 在大叫了。那现在怎么办呢？韩国现在呢，怎么说呢？韩国现在就是 70% 的疫苗接种率，预计希望说能在中秋节的之前呢，全部能够怎么说呢，都能达标。中秋节之前能够达标，就是等于是说希望全国的人民 70% 疫苗的接种率在中秋节，因为中秋节是一个团圆的节日，也是大家对韩国人对中秋节来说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节日，所以呢他们可能会聚在一起，他们很担心就是疫情再度爆发，所以呢现在有关当局呢是希望说在中秋节之前，这个接种率预计在中秋节前夕呢能够达标。那现在这么严重严峻该怎么办呢？现在最好笑的是，大家可以知道吗，他们韩国人的现在的问候语不是안녕하세요，是你打疫苗了吗？就是你打疫苗是现在最近韩国人见面最标准的这个打招呼的这个语哦，你知道吗？就是基本上呢，他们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的韩国的画面已经出来了，你打疫苗了吗？对，那现在呢基本上呢，除了三星，我之前在上一集有提到，就是说现在把李在镕放出来之后呢，希望说能够让李在镕去担任这个莫德纳的这个疫苗大使之外，也赶快把这个600万剂的莫德纳疫苗能够赶快在地生，除了在地生产之外呢，现在呢韩国的产业，就是我现在他们就是韩国的国产疫苗与 AC 将展开刚刚我说的第三期的临床性实验。这个公司是哪一间公司呢？跟大家讲，就是韩国的 SK 生物科技公司，跟这个英国的格兰素史克厂GKS， 他们现在展开这个第三期的这个比较性的这个临床实验哦。他们实验之后呢，预计呢，如果呢可以的话呢，就是他们想要，为什么会想要这么做呢？韩国为什么想要这么做呢？原因就是希望他们不要受控于欧美的疫苗，可以自产疫苗，大概也是有点像我们高端这样子了。对，可是问题是，你知道吗？韩国呢，如果这样做的话呢，预计呢，如果这个第三期实验过的话，预计在明，这个实验结果预计在明年的上半年就能出炉咯。 SK 是大家有想到是谁吗？就是 SK 是做这个电信的。你有发现其实韩国的这个财阀，不管是三星、 LG 还有这个 SK 是做电信的，如果你到韩国的话， SK 是做电信的，它下面也有生物科技哦，也做疫苗哦。 LG 也是一样， LG 是做电子的，做就是手机的，结果LG 下面也有生物科技，三星也是手机电子，怎么下面都有这个生物科技公司跟制药公司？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韩国在这个什么生技产业的这个部分哦，其实是也是非常非常厉害的。要跟大家讲哦，现在有一个数字非常非常的重要，除了刚刚韩国希望这个70%的接种率呢，希望在中秋节达标，